大家好，我是超哥。今天我们还在成都这个中旅房车营地这边。新疆、西藏这一路下来，就发现一个问题，就这里。本来我们这个车加了一个3方眼拖车杠的话，就已经很低了，然后再加了一个这个车架，它就更低，它会凸出来一点。在这次旅途当中呢，经常会磕底，所以说我今天打算在这里升个级，它这里可以改装的，然后加一个空气悬挂，加了空气悬挂的话，可能可以升高4-5公分吧。如果能升高4-5公分的话，那就基本上问题不大了，比这个就好很多了。这个看起来非常低，你看到没有？所以说还是很有必要加一个那个空气悬挂，它可以升高，把后面升高，但是整个车身的那个高度它不影响，还是3.15米，不会影响，这个还挺好的。开始我还担心，如果升高了，那不是通过性更差了吗？这完全不会，这我就放心了。准备去加一个，把车先热一下，等一下把车开过去，那边就可以加装。可能要5-6个小时吧，刚好在这边休整，就让它加吧。师傅，他这个走线的话是要走车厢里走还是车外走啊？啊，线几乎没有，没有线。线就你在你这儿就没有了。它不是有个开关可以控制在手边的吗？是装在哪个位置啊？就你这3个开关，原来装的这3个取替。哦，这么好。对，从这上面从这里出去。哦，好。只有一根表的线，2根。哦，这太好了。一根3星线。这个可以利用上啊。对。可以，很好。要6个小时吗？差不多吧。好的，辛苦了。它这个所有配件都在这里吗？对。哦，就这一箱，东西还不少啊。这是气泵吧？它这个装好要大概能提高多少5公分。5公分。对。那可以。你看我那个实在太低了。现在看起来非常低，特别低。等一下装好了，看一下效果怎么样。量一下这个最低的地方。大概是16、17、17不到。它停的这个位置会低一点。正常的话，在路上行驶的话，会比这个高一点。能升6公分到7公分。大概16.5吧，等一下看效果。这个橡胶的这个气囊这么厉害哈，它可以把这么重的东西可以顶起来。这个气囊可以用几年吗？可以啊。哦，它的状态放气，它就自己会升起来了。它这个把后面升高了以后，对前轮会不会增加压力啊？不会。不会。重量主要还是在后面啊。很快，大概1个多小时吧，这个气囊这个地方就装上去了。他说我们这个车型还比较好装，没有副梁，有些是副梁挡住了，还要切副梁。我这个就是一个挡泥板，有一点挡住，把它稍微切了一点，就把它装上去了。开始说要6个小时，现在估计可以减1大半时间了。非常好，基本上是没什么那个损伤，线路啊，包括走，它都有，原来都有那个专门走线的地方。还有3个控制键都留好的啦，本来就是装气囊的那个，装气囊开关的地方。OK，
非常好，快好了，这里面的线都差不多了，开关也接上了。哦，这是升降，这个不知道什么意思，到时候看师傅说一下。线都装好了，还好，还挺快的。哦，气泵装在这里。对，它那个有那个泥啊灰没事吧？没事，那一点没问题。不低哈，比那个还要高一点点。一般都是装在这个地方。一般不是装这儿，就是装那儿嘛，可能有位置的地方都可以。那边有螺丝不好扭。哦。不平的话，到时候打气泵的时候可能会有震动的声音。哦。这儿比较平嘛。OK。挺好的。耶，不用拆什么东西下来嘛，就直接把这个气囊就装上去啊？不用。气囊上面原来没东西的吗？没有。哦。它这里有预留这个东西。哦，预留的，本来就，哦，它原厂本来是有的，但是我们这个配置是没有装的。哦，这样装起来就方便一点。这个第一个是打气，第一个是打气，这个是左边放气，这个是右边放气。还分左右放气的？对。它不同时放气，不是一边高一边低？不会，它打气的时候它是自动找频。自动找频。对。平时如果是我想低一点，就必须要放气。对。如果是不放气，它就一直那么高吗？对，有个轴转嘛。像现在你看吧，像它0.3。这里可以看得到显示器。对，0.3个值是正常的，在0.5以内都是正常的，两边。现在打了熄一会儿火，待一会儿它还会往下降一点。多少是标准值啊？一般都是打到4到6个之间。这就根据你开车你觉得哪样舒服，来调到气压。这个。左边放气，右边放气。对。打气。对。哦。15公分，你说的很准哦。看一下，现在已经装好了，把气打上了。现在是21，刚好21。开始是16点多一点，等于大概就是5公分吧。看一下，提高了5公分。OK， 很好。这样的话，离去角的话就大很多了。擦碰啊，磕底的那个概率就会小一点。我们这个气囊的安装方式是在大梁和钢板之间撑住它，这个就起了很大作用。就你钢板，这块相当于没动它。有的安老师把这块取掉，直接在这里加装的，焊上的。其他的厂家是按在这里是吧？对，就是相当于把你这个减震块去掉。哦，原来减震块就直接在这个梁上面的吗？对。那现在这个红筒还有作用吗？也起作用啊。也作用。对。原装的是装这个位置是吧？原装的也是装在这个位置。哦，其他厂家就不是按照原装的这个地方。就是装在这里，它现在这儿装了一个转接板嘛。装在这里，相当于把你原厂的这个部件给你取掉。不要它。如果比如说你气囊坏了，这个你钢板也坏了，同时电坏了，这个刚好是能抵到这儿。如果是你气囊这个取掉以后，钢板一坏，而且气囊一坏，这相当于梁直接和这个牙把上下都顶着了。这样更好一点。对。OK， 好。好了，全部搞完了。我现在准备开出去试一下，看这个绑线没什么问题了。OK。好，现在开出去试一下。那个叽啊叽啊的声音没有了，确实哦。真的叽啊叽啊的声音没有了。真的没有了。OK， 很好。完全没有了。可以。
其他的感受目前还感受不出来，好像是感觉那个左右摇摆稍微硬了一点，底盘感觉硬了一点，不像原来摇的那么厉害了。然后积压的声音没了。开始说装这个气囊不会对那个声音不会减少，可以。OK， 非常满意啊，非常好。